好，哎，你们这个图底下有空间吗？没有空间的话，你拿一张纸去放在它的下面，空的。不，这个图，你们自己的笔记的这个图。对，如果下面有空间，你就往下画哈。就直接在它的底下哈，直接在它的底下。如果你底下没空间，请你拿一张白纸或者便利贴放在它的底下。好，那我下面要画什么？为什么一定要在这里？我们之前画过，在它底下可以画什么？画什么？Machine Demand 对，还有呢，还可以画一条什么？这个图 Fixed Demand 可以画 Machine Demand 跟 Fixed Demand。OK， 好，来，那我们就先画一下哈。右边是 x， 横轴是 x， 纵轴呢 px 对。好，那我现在有2个 p 对不对？一个是 p0， 一个是 p1。好，那 p0比较高 ，p1比较低。OK 吗？可以哈。好，可以来，那我把 A 点对下来。好，我先把那个 P0跟 P1画一下。P0跟 P1，这样可以吗？好，那 C 点画下来。C 点画下来。好，这样对应下来。好，请问 A 点是在哪一个价格之下的消费者选择 ？P0的时候就是这一点。那 C 点是哪一个价格之下的消费者选择 ？P1， 对不对？好，那这2点连起来就叫什么线 ？Marshall 的 demand， 对不对？好，这一条呢就是 Marshall 的通量啊，我写个 X。OK， 好，那我如果把 B 点对下来 ，B 点对下来 ，B 点它对应的价格是 P0还是 P1？P1 的价格，对不对？好，那从 A 点到 B 点这个叫做什么效果？替代效果，只考虑替代效果。这样子连起来的这条线叫什么？叫什么 ？X 的 demand， 好 ，X demand。好，那我们刚刚已经算出来 PV 啊，已经写成这样子，对不对？同学还记得 Sherfans 分码吗？哦，来 Sherfans 分码，它告诉我们什么？如果忘记了，我们还是翻一下。谁等于谁偏微 ？X H 等于1对 Px 的偏微 ，OK， 好，等于1对 Px 偏微，好。好，那刚刚这里呀、
以把它想成是，你看哈，这里也有 U0，这里也有 U0，对不对？所以请问效用有没有变？效用没有变啊。好，那我可不可以把它变成这样？先微分，再积分，一不一样？那个函数我可不可以微分完再积分？一样嘛，一样的东西嘛，微分再积分或者积分再微分是一样的东西。那因为我知道 Schoenfeld lemma 是这样，所以我就把它微分之后再积分。好，那可是呢，因为积分有所谓定积分的概念，所以我们要看一下它到底从谁积到谁。好，那我就要把它写清楚。我的 P 可以变动，我 P 可以变动。但是我的 U 呢，要让它一样。我刚刚有一再强调，就是我们在不同的时候会用不同的情况。我在这里我用 U， 我选这个式子。等一下我可能会选这个式子，不一定哈。但是至少它们两个相等啊，我都可以用啊。那我就选这两个效用一样的，这两边效用一样。好，那我现在 CV 的定义呢是这样。那我这样减出来会是负的，我这样减出来会是负的。那如果你要看正值，你就把它加绝对值就好。好，所以如果我们不管它，我们如果把它加绝对值，那我用，因为我只是为了要让它变成是大的减小的，我看它正的部分。好，所以我这两个就会互换，不然你会觉得好奇怪，我减出来是一个负的东西，所以我把它加上绝对值，就让它用大的减小的。好，那我知道它是这个比较大，这原本这个图形上这边比较大，这边比较小，所以我把它改成大的减小的。好，那我就可以呢，让它固定在 U0这个效用的时候，我让它先微分，先对 P 微，再对，就是再把它积分积回来。好，那它相当于从谁积到谁？你用。还记得定积分怎么减吗？你这边是不是从 P0 积到 P1 积到 P0的时候，它就等于把 P0 带进去的答案减掉把 P1 带进去的答案，对吧？好，所以现在知道为什么一定要同学学微积分了吧？各经就会用到很多微积分哈，所以呢，是不是你就是它就会等于它，就是从 P1 积到 P0，就把 P0 积进去的答案减掉 P1 积分的答案。就是这东西。好，那为什么要改成这样呢？因为这个Schoenfeld lemma告诉我们，这一条线就是什么线？这个就是什么？就是 Higgs 的受补偿需求线。就是 Higgs 的受补偿需求线。OK。那它在图形上是哪里？在图形上是哪里？你看哦，你看我是不是有这一条线？这一条线就是我的需求线，对不对？受补偿需求线，对不对？我不敢往上画哈，因为它有的地方会转弯，有一条线会转弯，所以我就先不往上画。好，然后从 P1 积到 P0，对不对？好，所以它是不是就是记这一块？就是原本呢，如果假设它是这样的话，它等于是呢这一块的面积减掉这一块的面积，对不对？对不对？好，所以积出来就是从 P1 这一条线底下从这里积到这里，是不是就是这一段？对吧？这个很像什么？如果你看哈，这一条是原本的。普通需求，普通需求如果从这一段积到这一段，是不是这一段？这一段相当于是在 P1 的时候的什么减掉在 P0 时候的什么？上面这个三角形叫什么？上面这个三角形，普通需求线到一个价格线所夹的这个三角形的面积叫什么？对，消费者剩余。所以它是相当于在 P1 的消费者剩余减掉在 P0 的消费者剩余，
也就是当价格从 P0变到 P1的时候，消费者剩余增加了多少？这是不是就代表一种福利的变动 ？OK， 好，所以原本呢，我们以前都讲消费者剩余，现在呢，现在你看到 CV 是什么 ？CV 就是我刚刚画的这一段，就是这一段，它是不是很像消费者剩余？只是它是针对哪一条线？受补偿需求线。所以它是针对受补偿需求线，当价格从 P0降到 P1的时候，福利的增加。OK， 好，所以它可以用来衡量福利的变动。那 CV 跟刚刚讲的消费者剩余的变动一样吗？一样大小吗？大小一不一样？你现在这样看，大小一不一样？不一样的。OK， 好，所以这一条线它要告诉我们的就是，如果你把它，因为你看 CV 的定义嘛 ，CV 的定义就是受补偿需求线的价格变动的积分。那价格变动的积分就是这一块面积的概念，而这个面积的概念其实就跟消费者剩余的那个面积的概念是很接近的。那这两种是不同的福利指标。不同哦，不完全，就是定义是不一样，但是它同样都可以用来衡量消费者的满足，它的满足程度。好，那你发现说，哎，那 CS 会比较大一点 ，CV 呢会比较小一点。OK， 好，那 EV 是哪里呢？你从 B 点对下来，这是对到原效用，好，那你得到一条这样的线。好，同样的道理。EV 呢，它其实是对到新效用，所以它这条线会在比较外面，所以它这条线会在这个位置，从这个位置画一条跟它很像的线，画一条跟它很像的线。这一条呢，也是受补偿需求线，但是呢，里面这一条对应的是 U0， 外面这一条对应的是 U1。OK， 好，那 EV 呢，按照刚刚的定义这样算下来，就会变成是从外面这一条。一样，它是从 P1 积分到 P0的这个面积，那你就会发现说，哎，那 EV 呢就会是这一块，这一块，这一大块 ，OK，EV 就会是外面这一大块。好，所以请问一下哈，我先确认一下，我们现在这个是正常裁还是劣等裁？正常裁还是劣等裁？正常裁。价格上涨还是价格下跌？价格下跌。好，哎，这个都很关键哈。当我们画的是正常裁，而且价格下跌的时候，你会发现谁比较大？谁比较大？谁最大 ？EV 最大。第二个是谁 ？CS。第三个是谁 ？CV。你从这里看，其实你大约看得出来啦，这一块是 EV， 这一块是 CV 嘛，所以你会看到上面比下面大。EV 比 CV 大，但是呢，这个不是很精确，所以我们从下面看这个 ，OK， 对吗？好，如果可以的话，请你画到你刚刚的那一张，要交的那一张，从这个图，从这个图啊，一样往下画。好，那刚刚因为画了很多，哈，我一样画正常裁。这个因为比较难，所以我们就不画劣等裁了，只画正常裁的情况。那其实不同的裁获属性，它的结果是不同的。好，我们就先画到正常裁就好。好，那因为我底下没位置了，我把下面擦掉哈，因为不影响，这边不会影响我的往下画，我只要有那几个点就可以了。我只要有这几个点就够了哈，所以我就可以往下画。好，往下画。好，同学请画这个地方哈。sorry， 错了。这个是我们等一下要收的。来，我们的 P0在外面 ，P1在里面，对不对？所以 P0、P1谁大
P1 比较高，P1 在上面 ，P0比较低，P0在底下。OK， P0 P1，OK， 好，那我们原本的均衡点在这里。后来呢，如果你要看总效果的话，会在这里，对吧 ？OK 吗？好，所以原本的点在这里，上面的 A 点对下来的 A 点在这里，上面的 C 点对下来的 C 点在这里。A 点跟 C 点连起来是什么？是什么 ？A 点跟 C 点连起来，哎，对 ，D， 叫普通需求 ，Machinery 的需求。好，请你把消费者剩余，就是从 P0变化到 P1，消费者剩余的变化的部分画出来就好。价格改变，从 P0变到 P1，消费者剩余的变化，用斜线把它画出来。我们现在都只看正的部分，哈，你不用去管那个到底是补贴还是取走，我们只管加绝对值以后，所以只管那个面积的大小。好，请你把消费者剩余标出来，哈，用斜线，然后写一个 CS， 用斜线画写一个 CS， 好吧？好，那因为等一下会比较复杂，所以待会我会要求你们画框框啊，所以请你把斜线画出来哈。好，第二件事情，请你画 Hicks 的 demand，Hicks 啊，那 U0是外面这一条 ，U1 是里面这一条 ，OK， 啊，也就是说呢，你从 A 到 B 画出来的那个 Hicks demand， 括号 U0。从 A 到 B 画出来的那个 Hicks demand， 请你括号 U0。OK， 好，懂意思哈？好，所以呢 ，A 画下来在这里 ，B 画下来在这边，怎么样？好，那我们现在是价格上涨的哈，这边是在这里 ，B 点对应到 B 点。好，所以请你把这两点画出来。好，所以这一条呢是 Hicks 的 demand， 括号 U0。